演奏的经典歌曲《爱你一万年》，架势十足，一点都不输专业。这群萨克斯风团队其实是来自不同学校的校长、主任所组成，他们唯一共通点就是都喜欢萨克斯风。萨克斯风呢，是我们后里的最独特的一个产业了。那这几年来，包括以前的后里乡，到现在的后里区，我们在公所呢，然后一直在希望来推广这样的一个活动。那各学校啦，各社团也都在推。那以学校，因为我们七星国小算是比较有规模了。音乐科班出身的黄校长，在六年前就邀集多位三线与后里地区校长加入学习萨克斯风行列，包括自己的老婆以及邻近的学校校长，大家利用每个礼拜一傍晚的时间，一起聚在七星国小练习。那目前比较常态性的呢练习呢，就是我们大概有十来位校长啊，十来位校长都在这里练习。那社区班的部分呢，我们当然也配合公所，目前我们的社区班有将近80位的学员了啊，所以整个我们希望后里除了制造产业、制造业之外，希望呢能够吹的人、玩的人、欣赏的人口呢，也能够独步啊这个全国，或者是这个独步全世界，这是我们一直希望推广的原因。校长们因为兴趣聚在一起，大家利用课余时间练习。陈军第一年就公开演出，获得各界好评，近年来已经成为地方活动邀约的热门团体。校长也表示，他们不是以盈利为出发点，希望能将这股兴趣和推广做结合，带动萨克斯风学习风，让更多老师学生感受这股音乐魅力。记者王声炫台中采访报道。